听见条子的流年任风吹，冬至的白雪在纷飞，忙忙碌碌又一年，几个碎片又积成堆，风雪消散要多快才能将光阴拦下，也许这银装素裹的世界隔天就会融化。你听那落叶在诉说离别，无聊的故事感 No brand new joy， 我哪不舒服在这个世上蒸发出了歌手的